大家好，我是艾多美产品开发经理 Susan，我是 Linda，产品专场的线上直播播出后，受到我们会员热烈的反响，学习了护肤知识，又可以更科学的护肤了。六月可以说已经进入了夏季，这不，我这里就带了一些会员的问题来问问我们的阿丽塔。好，第一个问题呢，有些会员说我不怕黑，我可以不涂防晒霜吗？因为夏天比较热，很多人会想偷懒，晒黑也不怕。能不能不涂防晒霜呀？这位朋友非常的任性啊。那大部分人都认为紫外线只是晒黑了我们，因为也只有到了夏天，大家发现我们晒黑了，才会想到要去做防晒。那实际上呢，这种想法是不对的。紫外线不光是会晒黑我们，而且还会晒老我们。紫外线按照波长的不同，会分成三种不同的紫外线，它也是一个大家庭。我们用 UVA、UVB、UVC 来标识。UVC 呢，在整个传播过程当中，几乎完全被臭氧层所吸收，对我们也没有什么太大的影响。我们先忽略它。再来说说看 UVB，因为人们对它的反应是最为敏感的。我们常说，哎呀，晒黑了，晒爆皮儿了，晒脱皮了，这都是它干的。所以 UVB 呢，会把你晒黑。那 UVA 它却是一个厉非害了。常厉害的角色，那它对你的伤害会更深，它会穿透我们肌肤的深层，不仅是能把你晒黑了，它还能把我们晒老了，因为它会导致脂质和胶原蛋白的受损。所以我们常说的光老化，指的就是 UVA 对你的伤害，所以它会加快我们肌肤的老化、皱纹、松弛、斑点、沉积，这都是紫外线对我们的伤害。所以不仅仅是变黑这么简单。所以当然，我们要有防晒的保护，一年四季都要涂抹防晒的产品。知己知彼，百战百胜。那第二个问题呢，大家要问了，防晒产品上的这些英文标识到底是什么意思呢？SPF 50+ PA 加加加。那了解了这个前面的紫外线的三兄弟之后呢，再来看这些英文标识就更好理解了为什么是两个。首先说第一个就是 SPF，SPF 是 Sun Protection Factor 的缩写，所以它指的是紫外线，我们针对紫外线 B 的一个防护指数。这个指数数值越高，越能够长时间的抵御紫外线的侵害。那旁边那 PA 是指什么意思呢？PA 指的就是 Protection Factor of UVA 的缩写，那就是指对抗紫外线 A，就是我们说的那个最大的一个最厉害的角色，对抗它的一个指数。它后面有不同的加号，一个加号就是 PA 加，就是指比不涂防晒霜保护能力要强2到4倍。那 PA 加加呢，就是指强4到8倍。那我们这边是 PA 加加加，三个加号是指强8倍以上的隔离。哇，我们产品厉害了，PA 加加加，三个加号哦。嗯。会员们看懂了这些标识，就能明白防晒产品对我们的保护能力了。那么问题来了，如何选择适合自己的防晒乳呢？那我们现在艾多美目前上市的这个防晒产品就是这款防晒乳了。那这款防晒乳非常的易涂抹，质地很轻薄、清爽、不油腻，所以夏天的使用感受会非常非常的舒服。所以我们现在可以一起来试试看，一共有两个颜色可以选择，一个是瓷白色，我们苏森手中拿的就是瓷白色，一个是自然色。那么，如果想让肤色更加亮泽，就除了我们防晒的这个功能之外，想要更提亮的话，那你可以选择瓷白色，它可以让你的肌肤更亮一号。我们现在让苏院的在手上来给大家试一下。好，我们把它均匀的涂开，它的质地非常的细腻，涂抹也会非常的方便，成膜也非常的快。好，我们对着镜头给大家看一眼。大家可以明显的看到，瓷白色涂上去以后，会比你原本的肤色要更亮亮一一号。些。对，所以你不光得到了防护，又可以纠正你的这个肤色，让提亮一下，一举两得。那我手中的呢，就是自然色，自然色就跟自己的肤色会比较接近。那你后续在上粉底的时候，颜色就不会有色差和调整，所以适合本来皮肤就比较白皙的你。那我来用一下，好的。看它涂出来，几乎跟你的这个肤色是一个色系的，我们把它涂开，看它就是平涂起来非常的轻薄清爽，特别很适容易合推夏开，天。对，所以男生用起来的话也丝毫不会有换了一个色号的感觉，所以更加的自自然，然，对，更好的还原我们的肤色。今天啊，真是长知识了。
最后，我们请艾丽塔再给我们带来一些小贴士吧。防晒小贴士啊，给大家一个比较好记的，就是一点半，你要记住。第一个一呢，就是每次使用的量要有1元钱硬币大小，你要保证你全脸被覆盖啊，不要草率的只涂脸蛋儿哈，全脸都要覆盖，不要来回的搓，要仔细的平平涂，哎，不要这样搓，搓是不对的。涂。然后另外的30分呢，就是指防晒霜需要有一个成膜的时间，所以在出门前30分钟就要涂抹好防晒霜。最后呢，就是不要放过身边任何一个可以遮挡的这个物物品。体。那我们现在一起来做好防晒，好不好？好的，好，先让我们的眼睛也防防晒，晒，最后呢，让我们360度，360度防晒都美美做全哒，哦。